喉咙里总有痰，咳不出来怎么办？这种别当咽炎治，中医教你化痰。大家好，我是潘医生。很多朋友常常会遇到咳嗽、咳痰的问题，或者感觉喉咙里总有东西，有时候能咳出来，有时候却咳不出来。有朋友就会问我，这是咽炎还是什么呀？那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这个话题，谈谈痰的这两种类型。中医把痰分为有形之痰和无形之痰。顾名思义，有形之痰就是我们能看到的、能咳出来的痰。有些痰可能不易咳出，但你会明确感到喉咙里有痰，可能像黄豆粒大小或者更小一点，非常粘稠。有的患者早晨起来要咳很长一段时间才能把一点点痰咳出来，这种痰就叫痰少。一般这种痰都是因为外风或外感寒邪引起的，引起了肺气的不利。中医讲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当脾胃虚弱，湿气运行时，痰湿就会在脾胃形成，然后到肺里面，通过肺的呼吸作用和咳嗽把痰排出来。如果痰量多，那一般就是说受了风寒之气。如果病情进一步发展，形成黄痰，变得粘稠，这就形成了肺热。这时候就不光需要健脾化湿，还需要清热了。这就是我们常说的有形之痰，临床上比较多见。那么无形之痰呢，就是我们常说的离合气。患者会出现什么症状呢？总感觉喉咙这个位置有东西，咳不出来，咽不下去，然后去做相关检查，比如喉镜、拍片等，却发现没有任何实质性的东西，所以我们把它叫做无形之痰。无形之痰是怎么形成的呢？简单来说就是痰气交组，由痰湿和气滞相结合形成的这样一种病理产物，主治在我们的咽喉处。这种病可以单独出现，也可以合并在其他由气滞痰湿引起的疾病上。特别常见的是女性更年期、肝气郁滞等病人身上。它伴随的症状呢，不光会有咽喉部的堵塞感，还可能会有易怒、胃肠不适、胆酸、两肋疼痛、失眠、焦虑等症状，这些都跟气滞和痰湿有关。这个病症治疗的时间就会比较长，为什么呢？这是因为痰湿本身就会治疗的比较慢。中医讲这个叫湿邪黏滞难去，再跟气滞组合在一起，病情就会相对重一些。治疗的时候既要理气，又要化痰祛湿，所以单独的痰湿或者单独的气滞治起来时间要慢一点。总之，我们讲的这个喉咙有这种异物感或者有这种痰的感觉，大家可以通过我讲解的症状来分辨一下。如果实际有痰能咳出来的话，可以少食辛辣油腻的食物，减少生湿的外界因素。另外呢，用一些化痰祛湿的药物。那如果出现了无形之痰，就要配合理气的药物、散结的药物同时来应用，这样才能达到更好的治疗效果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潘医生给大家分享的全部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